大家好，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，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。然后在我们今天当中的视频呢，是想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来自于 Mia and Me 米娅和我的一个非常炫酷的一个周边产品，它就是一个七彩或者是彩色的带有 LED 声光、声效和一个灯光的一个这种手环手袋。然后呢，我请到了我们的 Mia 以及我们的 Yuku 还有我们的小王子一起呢来做我的观众。然后呢，我们是想跟大家一起来做个开箱的一个展示，看一下我们这个手环呢是什么样的一个手环。哇，好漂亮啊，是个金色的这样的手环，它还有可以调节大小的一个设计。在后面呢是需要装上电池，但是呢它已经是有一些电池是在里面了。我们可以把它按一下，好漂亮。然后呢，它还会就是发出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声音。然后又会在唱歌，而且还会发出这种七彩的一个闪灯。我们可以再来看还有没有别的歌。然后这个应该是它的一个主题曲。我们来试一下。感觉好像还挺合适的。感觉好炫酷啊！可以看到它这个灯光都是一闪一闪的这种七彩色，希望小朋友能够喜欢。如果你想要看到更多的视频，或者是想要看到更多的周边的玩具的话呢，千万不要忘了可以订阅一下我们的频道，就在视频的左下方有个红色的大红色按钮，是一个订阅。我们大概每周呢都会推出40个到50个视频不等，如果有订阅的话呢，就可以直接收看到我们每周最新推出的视频。而且呢，我们每天呢都会有大概视频的最新更新。有订阅的话呢，就会有下次的提醒和一个推送。希望大家也能够喜欢我们这样的一个小的玩具。如果你有更多更好的意见与建议，或者是你有喜欢的一个主题，都可以在视频的下方给我们留言，告诉我们你们的一个愿望。那么我们就会非常期待大家能够留言，没准下次就会根据你的愿望再来做下期的视频啦。好啦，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